翘首以盼的天赐的声音，舞终于来了，没想到第一季就杀疯了。王鹤野、姚小棠舞台演唱江雨晨14年的老歌《最后一夜》，两人充满故事感的声线，把爱情里说不清道不明的遗憾表达得入木三分，听得人心如刀割。如果这是最后的一夜，在你离开之前，眼泪轻轻地擦，别管那多醉舞呀，眼下那些风沙，你才能慢慢长大呀，错过几个他，用你最好的年华，这是青春的代价。杨坤和吉克隽逸改编演唱网络神曲《离别开出花》，两人充满力量感的声线唱出了离家时的一往无前，直接把现场的氛围点燃，听着好想一起摇摆啊。当离别开出花，伸出心脏的枝桠，那城市的繁华开出了月牙，没什么好害怕，孩子放心去飞吧。安心大众安静，他不懂爱情，把他当游戏，他不懂表明相爱这件事，除了对不起就只剩叹息。时隔7年，杨宗纬、张碧晨再次合唱他不懂，婉转悠扬的旋律再加上那极具破碎感的声音，将歌曲中的情感展现得淋漓尽致，让人不禁为之动容。他不懂你的心，假装冷静，他不懂表明相爱这件事。